这支影片我们来介绍一下传统的一些命令列的资料处理工具。既然讲传统，其实相对的就有一些现代的。再往后我们会来介绍一些这些现代的工具。毕竟人工智慧、资料处理、资料科学这些都是显学，所以必然会有一些更现代的一些工具。但是这些传统的命令列工具呢，像是 head、tail、grep、sort，它们还是很有用。而且呢，你可以确保说几乎在任何的系统你接触到的一个新系统或者别人的系统里头，其实都有这些工具，所以他们还是一些很值得信赖，而且事实上是很有用的工具。那你在看到一些比如说 GitHub 或者其他地方 Hugging Face 上面的一些 dataset 的处理，三不五时的你还是会看到这些工具的一些身影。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些工具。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些 CSV 档案来当做我们的示范。那虽然我这个机器是新的，因为它是 WSL， 所以我没有太多档案。可是因为我安装了 Python 或什么的，所以多多少少应该会有一些 CSV。那我们来找一下它，用之前讲到的一些指令来找一下，看起来还挺多。我们先简单的搜寻一下好了，类似它一下，看看内容，挑一些我们要的东西。OK，MapReduce 看起来是有一些，这个还不错。那个是 Finance 雅虎里头的一些资料，一些股票的资料还有嘞Scikit-learn 里头我就比较熟悉了Iris 或者是像是那个房屋的Boston 的这个房屋的，这些都可以来用。所以我们就建立一个资料夹，叫做 CSV 好了，然后我们把它 copy 过来。那 copy 的时候呢，我们找到这些档案，把它 grep Scikit-learn 好，先 copy Scikit-learn 好 Scikit-learn。然后把它 CP 过来，我也可以用 XARGS， 但还没介绍，而且用这个方式其实就行了。CSV， 因为它的档案数量没有很多。好，我们看一下 CSV， 我们已经把 Scikit-learn 的一些 CSV copy 过来了。那 MapReduce 呢 ？OK， 我们看看，好，像似乎是可以的。好，我们先看一下其中的一个 SFT， 这是里头 data， 就是股票的 Open、High、Low、Close 和它的量那些值。那OK， 那我们这是一个 CSV 档案当然有更现代的工具来处理 CSV， 不过我们先试试看用传统的工具。那比方说呢，我想要看的是最前面的几个 head， 可以让你看到前面几项如果我要多看几项的话，比如说20项，我就 dash 20这个跟 Pandas 的 data frame 的用法很像，它也叫 head tail。然后我们也可以看，比如说我只看前面2项比如说我只想看它的 column，column 就只有 column name，就只有第一个。我也可以看最后几项，然后看到最后几个栏位。那另外还有什么呢？比方说好了，那 Boston House，你可以看到前面的话，它有一些奇怪的名称 EN，我们就可以看到前面几项和后面几项这是它最简单的用法了。好，那另外还有什么？另外一些常用的东西，像是 sort， 我们可能会希望它排序。不过排序对于 CSV 比较没有意思。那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我这边前面在教学的时候弄的一些档案，好像是我们看一下 file 6，它其实就是 this is 轮流的重复了很多次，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比如说我借由 sort cat 它 sort 它之后，它原则上就会依照它的排序，当然因为只有2个嘛，所以你看到一大堆是 book， 一大堆是 pen，pen 在 P 的字母在 B 后面，所以它在比较后面。我们比较小一点的档案来看看4好了，你可以比较看得清楚 book 跟 pen 把它分开来了或者我们用3好了，3可能更小一点点。你可以看到它原本它是分开来的，但是你经由排序之后它就照顺序排了，有的时候你会希望这样子。那另外一个东西的话就是加上 unique， 它会把它 sort 这样 unique 之后，它会让它每一栏位都是独一无二的所以叫 unique。那因为演算法复杂度的考量， unique 只针对 sort 过的东西有效如果我们直接对 file 3去 unique 的话，它其实没有什么用所以它虽然叫 unique， 比如说你 pandas 上面也有 unique 也有 sort， 看起来好像差不多的用途就 duplicate 可能类似的，有一些类似的用法但是呢，在这边的话，它的 unique 只对 sort 过的东西有效，因为比较好做嘛，你可以想象它是比较好做。那不过呢，它可以帮助我们找到重复的物件。好，那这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你会检查，比如说你有一堆资料集，可能是图片，可能是什么，你可能会检查说，我这边有没有重复的东西它是有办法帮你做，特别是配合
我们等一下讲的其他一些工具。第二件事情是我们有的时候我们会想把一堆图片或者一堆档案拷贝在同一个目录下面，那我们乍看之下这些东西就从不同目录搬到同一个目录下面，看起来是没什么问题的，因为他们档名可能都不一样，但是你不确定那这时候你就可以把他们的档名全部拉出来就是他们最后的档名全部拉出来。你可以用那个 base name 或者这些东西把它档名真的这些指令把它拉出来。那拉出来之后，你就可以确认说它是不是真的全部都是 unique。你只要检查说有很多比较笨的方法啦，应该有很多更聪明的方法，但是呢，你可以检查说，我先做一份所有档案的列表，然后我把它 unique 过之后，看看它的位数量有没有差异性。讲到栏位数量的话，我们可能之前也介绍过一个工具叫做 WC word count， 那它就可以计算它的数量。比方说，我可以 WC one data， 我就是179个 row， 179个 row， 然后 WC MSFT， 我就知道它有65个 row， 我可以我甚至可以这是在那个 Bash 里头你可以写回圈。简单的说，我就是每一个 CSV 把它用回圈绕过去，然后每一次让它当成变数 i 这个名称，然后呢，它就会把它每一个档案的它的 word count 把它秀出来。所以526、508、570、11，然后151。那我甚至还可以再 sort 它，我看一下 do 这个它可能在这边 OK， 然后这样子。好，那我再 sort 它，它还是有照数，因为有 dash n 代表是照它的 numerical 去弄。我刚才前面有点担心说它前面有一个空白这件事情不过看起来是 OK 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它依照不同的行数把这些档案由小的弄到最大的。那假如说我现在只要那个后面的档案名称的话怎么办呢？有个东西叫做 cut， 它在 CSV 会特别有效。我们用 cut 来处理一下 CSV， 它可以处理有栏位的东西。比方说我们刚才看到的 MSFT 好了，我们看一下它的内容。它有很多不同的栏位，因为它是 CSV， 它用逗点来当做分隔线。这时候我们如果我们要告诉它分隔是什么，因为指内定的话应该是一个 tab， 那我们告诉它这个分隔线是用逗点，用 dash d 逗点告诉它分隔线是逗点。然后呢，我们告诉它说我们看第几个 field， 这 field 是从1开始这 field 就等于是不同的 column 是什么比如说我看这个没告诉它是什么档案MSFT， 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先看 head 配合前面的 head， 这个用起来就很像那个 pandas 的感觉。我们要它的第一个栏位，你可以看到它是 date。那我们看前面的10项，然后第二个栏位呢，我们会得到它是 open， 第三个栏位我们看到的是 high， 所以 head 就这样子。好，那现在假设说好了，我们想看 tail， 但是我们想要保留 head 的第一个栏位，这件事情要怎么办呢？就是比如说我们现在想看的是 head， ms， 我们想看第一个栏位的名称 B1 嘛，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但是我们想看的是最后10行，用 tail 可以看最后10行，可是我们就少掉前面那个 column name 了，我们可能有办法把这两个整合在一起的。在 shell script 可以做这件事情。我们来看一下，我先跑这个，然后我再跑 tail 它的多少呢？我们就列个5好了。然后这个你可以看到它就可以看得出来。但是如果说我们现在再让它被 cut， 比如说我们只想看 date close 好了，我们只想看 date 跟 close， 所以是1、2，第一个栏位跟第二open 跟 close 好，我们看 open。1、2、3、4、5， 1、2、5，那我们就 cut 逗点分号，好，你就可以看到 open close， 而且是最后5个，照它这边看的是最后5个栏位所以用起来在有的时候你要快速检查一些文字档的资料集的时候，它还算是蛮方便的。好，那另外一个方便的东西是 diff， 比方说我这边有2个看起来很类似的东西，file.2p。Kate 这2个档案看起来非常类似，但是因为我修改过一点点了，那我们要怎么找出它不一样的地方呢？其中一个方法就是用 diff， 很快的你就可以发现它不一样的地方。如果你用到 Git 那些的时候，你应该会看类似的格式，因为基本上是一样的 diff 的格式就从 diff 来的，所以你可以很快速的比较，比如说这2个资料集可能不同版本它有没有什么差异性它可能是一堆档案列表，或者是有一些修正，这是一些或者它做了一些事情，你可以很快看到它们的差异性。好的，那有一个比较视觉化的工具，但是它比较没有那么在每台机器都装它叫 vim-diff 不过也蛮常见的，很有可能或者你快速可以把它装进来，因为它还蛮小的，它可以比较视觉化去比较两边的差异性。好，那
当然这前提是你对 Theme 比较了解的情况之下，那它就会更好用。我们回到刚才 CSV， 然后找一下我们刚才的这个部分。好，那它另外一个有趣的用法东西是 Shuffle， 就是去 Shuffle 这个东西，我把它缩小一点比较好修改，或者是我把它 OK 这样子其实就可以了。好，我们把它 Shuffle 一下。好，因为有的时候我们想要随机的从这个里面抽出一些资料集出来，我们可能还要 tail 它。好，这个东西我解释一下，当然就是我们保留前面的 header， 保留前面的 header， 然后呢，我把这个 MSFT 的 CSV shuffle 过了，然后我再取其中的5行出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做一个 shuffle 了。但是有一个缺点，因为我们在 shuffle 的过程中呢，我们挑出5个，有可能把这个第一个 column 也挑出来了。我们不要，我们只要挑后面的资料。那我们要怎么去做这件事情呢？这看起来有点像是 tail， 但是我们 tail 不是只能拿出最后5行或什么的吗？好，其实 tail 可以做这件事情。我们找一个比较小一点的档案好了，这个档案太小了，start 好了，我们找 start 这也特别有趣的，因为它第一行甚至不是 CSV， 它是一个注解。CSV 的一个问题就是它有的时候有点过分自由，然后有的时候第一行跳前几行你可能要把它跳掉。好，所以 Pandas 有可能都有这些 skip 都有的这件事情。好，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stack。那我们要怎么跳？比如说取这个1990、01啊10这一个之后的东西呢？我们可以用 tail， 但是我们用加变个东西，我们用加2。我们先用加2好了，然后那个东西叫什么 stack， 然后我们 head 一下，你可以看到，这时候前面那个什么 Yahoo Finance 那个东西就不见了，它从这边开始这可能比较像是我们要的东西。那如果我们加3的话，就是从第3行开始，意思是从第3行开始，那这时候我们就有说我们要的东西就是前面2个东西就不见了。好，那回到刚才的那个，我们要 shuffle 随机取5个东西出来，所以我们做个小小的组合。好，我们一样 tail 加2，因为我们要跳掉第一个 column 就好了。然后呢，我们丢给 shuffle 这边。好，这 Unix 有趣的地方就是它所有东西，其实每个东西它的哲学是单一功能的。然后呢，可以依照它不同的资料用管线，这个东西把它 tail 完之后再丢给 shuffle， 经由管线出来丢给它，然后再丢过去。所以这是它的标准的一个流程。但是你看到有点长了，但是它的逻辑还有它的就是它的本身的哲学其实是一致的。我们先跳开第一个 column， 然后因为第一个 column 已经被前面保留了嘛，然后呢，剩下的我们去做 shuffle， 挑出5个出来，所以我们就可以有点像是有点随机。有点一个 mini batch 这样子，随机从里头挑5个出来，还算蛮方便的。有时候你做一个测试干什么的，或者是说我现在要把我的资料做分成2半，一个做那个 training data， 一个人做 testing data。好，那 training data 的话，其实比方说好了，我们举一个例子，比较小一点例子，刚才的 data x 这个东西，你要怎么把它切成 training 和 testing？ 比如说我们去看它有11个，那我们可能挑8个做 training， 3个做 testing， 或者我们7个做 training， 4个做 testing。 好，那我们首先要做的事情就是先 shuffle 它，然后也许存到一个档案里头，把它存到一个档案里，比如说叫做 shuffle 的 data， 不过它其实也不是 CSV， 它是 TSV， 应该比较像 TSV 啊。好，但是我们这先不管它。好，那这时候呢，我们 shuffle 的东西已经它不同的顺序了嘛，那这时候我们前面的，比如说 head 5，前面5行是 shuffle 的，我们要7个，我刚才说7个，好，一时恍惚忘记了 head 7，那这就 head 7，这是我们的训练集。那我们接下来 tail 从第8个开始，我们当然可以有直接计算好了，也就是直接 tail 4也可以，但是前面7个是训练集嘛，然后加8个，只要多一个，然后改成加号就行了，这就是后面4个，那我们就有训练集跟测试集了。那还有一个常常在开发或者是资料里头很有用的东西是 grep 是 grep。 好，比方说我们刚才的那个 stack CSV， 这个 CSV 呢，来看一下 grep 的用法。好，比方说我这边我想找的是2004年的档案资料，就是它里头列的一些资料，那我可以直接用 grep 2004，前面加这个代表的是从开头开始找，然后我们就可以找到说开头是2004，所以你如果可以用 regular expression 去搜寻的东西，在这边都很方便。那另外一个 grep 很方便的东西，其实是在做程式里头的追踪。当然我们现在有很多 IDE， 有各式各样的工具，可以很方便、更聪明去帮你做。更早以前也有 CTEX
然后这个可以追踪程式码 C 的程式码里头的，依照语言特性去追，而不是单纯用。可是 grep 其实还是在很多场合蛮有用的，比方说你在一个你没有打算长期使用的一个语言，只是做快速追踪，或者是别人的系统，或者是它是一个追踪不到的东西。最近有篇文章叫做 grepability， 就是可被 grep 性的重要性这件事情，我可能会把文章连接列在影片描述。但是这篇文章这一阵子还蛮红的，前一阵子还蛮红的，那也说明了各式各样 grep 的重要性。我这边唯一的一个程式码里，Fast Whisper 这边当做范例。比方说我 grep print 好，因为我们可能在比较大的程式码不希望有 print， 我们可能看一些，有时候就是手痒去做一些除错或干什么的，稍微用了一下，我们希望抓出所有 print 出来，那这边就可以找到我这边所有 print 的东西。可是一看到这边有一些是什么点 sample， 如果我们而且 IPYNB 嘛，如果我们只是想要在点 PY 档里头找呢，它也是可以的 dash include 应该是 include 吧，然后 OK， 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只在所有的点 PY 档里头去找有 print 的地方。那或许我们想找的是有关 error， 你可能看到了一个 error message， 你就可以在里头找到 Python 档里头的所有 error 档，那所有的 error 东西，又或者是 failed， 这边发现没有，因为也许它是开头是大写的，那怎么办呢？我们用 RI 代表的是说不管大小写，那我们可能是 fail 吧，这边原则上是没有，是不是？我们直接找所有的。R 代表是 recursive search，它还有很多不同用法，但是RI 其实是这两个东西是特别有用的。还有刚才 include 是非常有用的。那比如说我们找 error 好了，然后 PY 档，然后有任何的错误讯息你都可以看到这一些，或者你看你有没有 import 有些开档案，因为有些东西是用开档案的，也或者是你是找 JSON， 你可能要找里头还有 import 的，这时候你就可以找到任何的 PY 档里头有 import JSON 的地方。然后会把它分两段，是因为就是有时候 import 跟 JSON 不是连在一起的，所以我不能直接用 import 空格 JSON。但是我可不可以用 regular expression 呢？其实我们可以试试看，因为它本身搜寻的时候很常是搜寻 regular expression， 所以我们就 import 前面不管怎么样有一些东西嘛，一定有空格嘛，很多任何东西都没关系，然后 JSON， 看看能不能搜寻到。其实你可以用任何的 regular expression 去找。很简单一点就行了，那就可以找到像是 import 的，我们找一些比较其他的，有没有什么 NP 好了你可以看到这个中间是 import numpy， 我重来一次 import numpy as NP， 但是中间不管怎么弄，我们只有 NP 就行了，或者是 N， 因为它可能只有 import NUMPY 嘛，点心 P 都可以，我们就找到一些更多一些东西，但是至少有找到我们要的东西它有用，比如说是 torch 吗？我们可以的确它有一些地方是用 torch，所以这是一个还蛮快速，其实很快因为虽然你说它没有做 index 没有干什么，但是其实你的程式码不要像是超大型的程式码，这个搜寻下来它的所消耗的那个，其实它当然就是慢慢找那些，其实不划算了，可是没有那么不划算，因为刚才体感上面就是一瞬间的东西当然这程式的范围是比较小，有的时候你的 grep 是会要久一点点，那是会发生的事情最后一个我想介绍的工具是 EE， 那我找一个范例 Boston 这个好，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它的标题叫做 CRIM ZNINDOS RMTX 那这个东西呢比方说当然这边其实我觉得完全 OK， 比方说你希望它的 column 名称是小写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很快的让它做到这件事情呢？那这个东西其实在很多资料集里头是会用到的，比方说你在做大语言模型的训练，特别是一些对，就是它的有一些资料集，你在抓的时候，有一些资料集格式它会有点小小的差异，所以我的确有看到一些它的处理上面会请你用 SED 去做一些字串的替代。那 SED 最简单的用法就是比方说我先 head Boston，我用前两行就好了，因为我只要用到前两行就可以了。比方最简单的东西就是 SED， 然后我去选 CRIM。把它换成 CRIM 你可以看到前面这个 CRIM 就换掉。另外一个是用 TR 就是 translate， 把一些字母换成另外就有个叫 TR 的东西。我看这边可不可以请它 TR 这个 command 也是很有用的。比如说他这边看到这边的讯息，他也可以告诉我说，再把 TR 把大写换成小写，小写再换回大写。这边告诉我，他这边有看我上面的过程来
来做这件事情，所以 TR 也可以做一些小写换大写的事情。那它这边有了，我们就直接来照样造句好了。我们直接 TR 试试看，照它的，我们把大写所有大写的换成小写。然后TR 我其实不熟哦，但是反正现在有这个 Copilot 这些 AI 的东西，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就可以把它交换，然后再配合刚才的一些什么 tail 啊这些操作，你其实可以做到是把它换完的 column 把它跟剩下的资料组合在一起。之所以要 column 跟后面分开做，是因为我们不想动到资料，我们只想动到 column。但是如果你确定后面都只有数字，那也没关系，你可以直接换支援 in place 的。它的标准就是，如果你把档名弄进去，它可以做 in place， 就是你不用再去开一个新档案，然后再传进去。这特别有用的是，当你的档案很大的时候，你不希望再重建一个新档，特别是它非常大的时候，你不希望重建你的档案。就是我刚才讲说一些大语言模型的训练，一些 VLM 多模态的图片啊，它会有大量的文字在里头。那其实有的时候它就是它的那个 title 有点不太一样，什么有些地方小不一样，这时候你就这样做就行了。另外一个类似的东西就是像Conda 的Conda 不是有一个什么 environment 的什么的那个东西，有时候会有一个目录在里头或什么的，就是有一些小的东西，你有时候差不多跟你要的东西是一样的，你会想要把你的环境 export 出去，但是有时候它会把你的目录放在那个里面，那你就用这个东西去做个替换或者是干什么都可以。好，那或者是版号啦，版号你可以把它直接，因为它是用 regular expression， 你可以把它直接替换掉。好，那这边如果我们用 SED 自己做呢，我先问他一下，因为它可能需要比较复杂一点，我们用 SED 去，我们试试看。好，像刚才的，我们不要直接用这个啦，因为我们要把它 hit 我们刚才的 Boston hit， 我们要 hit 这个小修不掉。OK， 你可以看到它大小写已经交换了。好，可是我们现在如果要做更复杂一点，开头每个字的开头的第一个字是大写，但是其他字是小写的。好，它给了我们一个 AWK 是我本来想跳过不讲的东西，因为它比较复杂一点点，而且它的使用情境，它在过去非常有用，我其实也用过很多。但是就我现在的看法，就是如果已经用到 AWK 了，就已经很接近你要用 Python 或者用一些其他工具了。不过一样的道理，在 AWK 在很多地方还是很有效的，只不过我这边今天选择不讲它，可能会放在更后面的地方再来说明。但是我觉得，当你已经需要用到 AWK 了，真的可以考虑一下用 Python， 直接用 Python， 或者是用其他的一些专门对资料处理工具。不过 AWK 的好处是你几乎在所有机器上也都可以碰到它，这是它最好的好处之一。好，它这边有介绍了一下，我们看一下吧。Head to Boston 没成功。好，我这边用我有限的知识来修改一下。Dash R 代表用比较强的 regular expression， 然后呢 B 代表 word boundary， 然后有一个字第一个字，然后后面的话是好，那我把这样不知道行不行？好，有一点点不太行。我把这个 dash W 换成是字母的，就是不是空白的东西了。看看这样子行不行 ？OK， 好，可以了。我让他 explain 一下好了，毕竟这个我不是很熟悉。我们来让他看看这件事情对不对。好 ，enable extend regular expression， 然后这是 word boundary， 然后这边是抓第一个字，没错第一个字母，然后后面剩下的这边是第一个、第二个，然后对所有的东西去做替换。OK， 所以这个是完整的 regular expression。可以看到刚才它可能是我讲解的不是我的要求提的不是很清楚所以它没有做对但是如果你本身再配合一点点你的那个对 regular expression 的知识，也许就会更好一点点。所以以上就是一些简单的传统的跟资料处理相关的工具。